太香了，我瞅着都香。能赏老弟一块不？哎呦，福根儿给我了。三哥，磨完了。今天带俺们玩什么呀？嗯，今儿打冰嘎去。打呲溜滑啊还啊？哎呦，干冰嘎。你这啥时候能砍着了呀？我这书法一会儿给你削了。你这削了手。这是核桃秋子啊。这玩意儿中间是有个眼儿。嗯，一会儿一轮珠不好定。哎呦我去！哎呀！还多你脑袋这么大的抽的，够大吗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好，再来点，再来点。行吗？玩一下不？玩挺溜啊你啊！有两下子你。啊，想当年玩这玩意儿高手。我以前我那个带斗的。高手个这呢高手，这是纯高手，绝世高手。走起来！三哥，你怎么老放空枪呢？去！哎，对，这才叫。嘿，这两下干的。三哥，这地儿虫虫不少，明天咱们来挂点虫虫吃吧。行啊，是吧？嗯。这大呀，三哥，这几个大呀。行动。哎，有个真大哎！哎呀，这家大。嗯。小勺走起。啊，来，强哥来，拿这个扒拉开。我这个能上来。你那啥不？我上去呀。这小哎。哎呀，行，这就行了。这怎么吃，三哥？一会儿烤啊。这一会儿不就捞一盆吗？一会儿捞一盆。一会儿捞一盆。一会儿捞一盆。整上来来，就抓它。这个看没？就抓它。要给加个菜呀？加个菜，烤个小鱼儿。哎呦我操！你妈鱼下巴。啊！我这没换雪地胎啊。雪地胎雪好使，这冰崩。热气呢。有还在。哎呀，尾巴来大点儿，看。啥尾巴？给我擒它。不用跑啊！它现在怎么蔫嘛？你说失恋了吧？20来斤的大的。放生放生啊！走了。我看多少？够用够用，走，这大显着。烧炭烧炭。真得劲儿啊！这天儿。拿它绑着就行了，是吧？三哥，这你家兔子自杀了？啊？想不开了，他有点儿。烤起来，香香的。烧点小地豆。烤2个地瓜。
完了，行，烧烤烧烤，我操！香香的。哎呦，二哥，那蒜炸怎么样了？哎，好了好了，好了好地了。够用啊，放点油啊。三哥，我的准备工作都给你做完了啊。刷油刷油，快熟了吧，三哥？应该快。嘎了，烤上了啊！三哥展示才艺了又。人间美味呀！人间美味是三哥呀，三哥这什么哪集能给你炖上？等吧，每集都有吃的肚子呢。灵魂小料，哎，往里头。哎呀，这又是饭丸啊！哎呦，好吃吗？在那儿。吃的龇牙咧嘴的，噎呀！哎呦，好啊！这玩意儿行不行啊？好吃吗？绝了！这小酸味挠挠的。嗯，真好吃。给你带点大米饭来好了，是不？来呀，又是吃了酒儿得干上啊！感谢我三哥呗，今天的兔子自杀了，啊，程队长们吃点肉，算不路上了，守株待兔嘛。感觉农村生活好的啊！嗯，老铁，给我三哥点点关注，来，必须的摇起来！哎，摇起干来！来，来一口。哎呀，我瞅都有点馋了，就像羊排的那种感觉似的，是不？哎呀，我去，来，你尝尝。干妈！哎呀，来干！来，二哥，来！哎呦，那大肥油啊！三哥你来呗，你来吧，你来吧。哎呦，啊！太香了，我瞅着都香。能赏老弟一块不？哎呦，福个儿给我了。来，大腿。这小色儿太正了啊！一会儿陪你们喝点矿泉水啊。今天开车当司机的。三个人兔子水老香啊！这土豆我怎么感觉像出轨了似的呢？三哥，跟地瓜出轨了这色儿。好吃不？不怎么正经了。不是正经土豆。